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9月26号。今天呢，一定要讲讲纳坦尼亚胡总理，以色列这个总理，在联合国又给霸凌了。当今天他在联合国大会讲话，那加上昨天 Trump 在联合国上边讲话的时候出了那么多错漏，就让我觉得联合国的确是很有问题。联合国就是这个魔鬼安插在美国的一个特洛伊木马。你怎么这样说呢？你看前天我们的总统在联合国电梯坏了，和读稿机也坏了，然后呢，据说呢他在现场的声音呢还出不来。那我们在电视看到呢是另外在电视台的录音。种种。那么今天呢，以色列总理纳坦尼亚胡呢一站上台，下边呢和声四起，然后呢一大帮这个左翼的国家或者是阿拉伯国家就集体的离开，然后呢下边的空了一大半。以色列这个国家其实蛮悲哀的。他在圣经里边呢，从创世纪一直到整本旧约吧，其实是围绕这个民族来说，他出了很多先知。他也是个世界孤儿，这个是无可否认的。当然，在亡国以后这2000年里边呢，他一直是没有放弃过真理，没有放弃过信仰，也没有放弃过他立国的这个心愿。那我们作为这个外邦人啊，以一个这个圣经来说，我们外邦人、局外人，不再来看这个国家。我们很敬佩这个国家，因为出了很多名人，比如爱因斯坦，比如今天我最喜欢的大导演 Steven Spielberg，还有很多很多。那当然，他也出了一些很可恶的人，比如说马克思，他也是个犹太人。在联合国这个问题上联合国其实是没什么作用了，它是一个为了打败轴心国的产物。它的出现其实就是为了20大战而事而已。那现在联合国沦为什么？沦为一个你说连一个同乡会是一个同学会聚会的会长还不如。他们同乡会、同学会他们可能还有共同的语言，有共同的因为乡情连接乡情，那里变成一个战场，一个200个国家在那边就是这一个嘉年华一样，那个大左翼的嘉年华。然后呢，用的是美国的钱，美国给40%的经费在美国的土地上，然后呢来防美国。那难怪说我们总统 Trump 要退出联合国，因为实在是对于我们的美国纳税人觉得就是有点很不甘心啊，就是在纽约这么好的地方让一帮这样反美的人在那边聚集。但为什么说这特洛伊木马呢？就因为魔鬼可能就在放了一帮反美的人在美国的心脏，就准备了颠覆美国，颠覆我们的传统。有人说我在做节目不要老是把圣经跟这个时事或政治混在一起。其实基督徒如果或者是犹太人或者基督徒都是，就是说你信仰如果不这个跟政治或者现实生活连接在一起，那是很危险的。就好像在中世纪的时候，当异教徒打到君士坦丁堡的门口了，那帮教士，那帮最顶尖的做研究圣经的人，他们还在争论什么呢？一个针头，你懂，一个绣花针的针头能够占多少只天使研究这无聊的话题。然后呢，他们也是有更无聊问题，就是当一只苍蝇掉到一盆就教堂门口的圣水里面去了，究竟是这只苍蝇给渗发了，还是这盆圣水、这盆水，这么天主教徒要来洗这东正教徒天主教徒要来洗脸的、洗手的那个水，究竟是给玷污了，还是这只苍蝇呢给渗化了？类似这个问题，这个就是说，他根本就对外边的这个君士坦丁堡城外的战火那么漠不关心，最后当然攻进来，那么就亡国了，整个王朝就亡了。那
那个大的圣索菲亚教堂现在也变成了清真寺这就是信徒你不关心政治的下场。所以基督徒一定要知道我们的国家发生的事情，魔鬼是不是在我们的国土上放了一个特洛伊木马。我相信这个纽约的联合国大厦绝对是一个特洛伊木马。下一再说以色列，以色列呢曾经是一个短暂的辉煌的王国出过大卫出过大卫王，出过所罗门王，然后他分裂，然后呢最后呢给亚述抓了，然后流放，后来又给巴比伦抓了，因为巴比伦只是求，这第二次。然后后来呢又给波斯抓了，那波斯呢是就今天的伊朗是比较好的，他把它放回去可以重新再建国，那就是第二圣殿的时候好景不长这个波斯又灭于亡于罗马。罗马呢，如果我们喜欢小时候看那个埃及妖后的 Cleopatra， 这个 Elizabeth Taylor、Gretchen Borden 那一部，我们小时候很喜欢看的3-4个小时的那个片子，经常是看到12点，在香港的时候周末的大电影。那我们就发现了，在那个时候是罗马的时候，那个以色列还有一个王国嘛，就是我们知道耶稣死的时候，耶稣生的时候是那个希律王会很害怕，那个时候还有。到了后来呢，因为凯撒给暗杀了安东尼跟这个屋大维的之战，然后屋大维把安东尼打败了，把那个犹太王国呢，犹太国就改成行省然后呢就出现了。后来就耶稣出现了，所以审判耶稣的是一个总督，而不是国王了这里是个转折。犹太人在那个时候就开始有3次的大的这个暴动，大暴动当然是这个罗马兵呢就大力的镇压了从大概是尼禄卡里古拉这一段时间，那3次暴动呢非常惨烈。从此之后呢，以色列人就流亡到世界各地，一直到什么时候呢？一直到1947年才重新在他这块土地上建国。那块土地他相信，根据旧约圣经是神赐给他的，是赐给亚伯拉罕的，跟他的后代以撒的。所以呢，很多人说根本他就从世界各地2战之后来那里抢巴勒斯坦的土地，不是的，他本来就在那里的，而且他流上的时候还有一部分犹太人是留在现在他们的居住地的，不是他从世界各地跑来这里抢巴勒斯坦的土地，是他一直是他原先就他的，本来就他的，他只是在等待什么？等待复国的机会。2000年，这2000年对他来说真的不容易这2000年的等待，就好像我们在福音书里面听到的，有10个新娘，他们在等待新郎的到来，有5个笨拙的睡着了，有5个一直醒的保持这个灯的亮的，最后新郎来了，他们可以把新郎接到屋子里边，他们可以洞房成家。那5个这个笨拙的，他们因为睡着了，所以呢，他要到处在等新郎来的时候，他们还要去买油才能够找到新郎，所以结果失去了这个机会。以色列人就是这没睡着。OK， 这2000年里边，过去这2000年里边，很多民族、很多王朝、很多国家都灭亡了，不能再起来，再建国。只有以色列人，他们是聪明的新娘，他们等待了。他们一直在等待着复国的机会。那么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在新约的时候，那个时候以色列人已经亡国了。那大概就是在耶稣死后升天之后60年左右，那圣保罗写给以弗所书不长，但是前面是蛮啰嗦的。但是最经典的就是第6章。第6章呢是说什么呢？就是说他写给以弗所教会的，那当时大部分应该还是以色列人，而且他们准备在进行第1次的暴动。那他说你们要穿上神所赐的全副武装，就能战胜魔鬼的奸计，因为我们
并不是血气而战，而是跟那些执政的而战，跟掌权的、掌管黑暗世界的而战，跟与天空属灵的魔鬼，天空上的魔鬼而战。所以要拿起神给你的全副武装，在磨难的日子里抵抗，并且成就了一切，就能够站得住。所以要站得而且站得稳，用真理来作为自己的腰带，用公义作为自己的护心符，用平安和福音当作预备走在鞋子上的穿好鞋子，穿好这个杖靴啊，在脚上。这篇是新约，犹太人都不相信新约的，但我相信，当时保罗写这个以斯弗所书的时候，新约还没成书，他是写给他自己的同胞犹太人的，是告诉他们要打好第一场犹太的起义啊，这个是主后50年第一场犹太起义的前夕。那作为我们同时也要准备好这个跟这个左翼的力量，这些隐藏在我们社区里边的敌基督的这个反美国传统的这些势力，作为信徒要跟他们这个做好战斗的准备。这以色列呢，在1947年他立国以后，一直是受到他的邻国或者是世界上这些左翼的国家所欺凌的，到现在为止还是只要美国一直在帮他，不论是民主党或者共和党的总统，我们从杜鲁门到艾森豪到 JFK 到后来的 Nixon 到 Ronald Reagan 到现在的 Trump 都一直是在帮他，因为当时的以色列人是希望有一个会很能打仗的弥赛亚来帮他们。可是今天呢，我相信美国就是以色列的弥赛亚，我们就不会放弃，也不会放弃这个信仰跟这个在中东最好的盟友。所以今天我看到这个纳坦尼亚胡在联合国的讲话受到霸凌，还在想到前几天我们的总统也受到这个联合国的欺凌，这个电梯故意的这个在招弄他，这个就是不但是羞辱一个70几岁的老人家，一个美国总统，他羞辱的就是我们美国人，而羞辱的就是美国的价值，是这个国际的霸凌，不光是对以色列，同时也对这美国的霸凌，所以我是颇为气愤。所以今天呢，礼拜五我还是赶快的把这一集录了，有感而发。那么我们就是继续再跟进或者看未来的发展。据说今天是美国的那个政府的网络还是受到这个国际的一些黑客的攻击，不论是真是假。但是呢，明天我再做节目跟大家分享我的这个看法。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